国际胡伦三十七空地区六号伫中正大厦大礼堂举办年会活动，该馆长翁章良到场参加，以该馆未来发展为主题进行演讲。地方总干周伯良讲，今年的主题是想象胡伦，透过胡伦人的想象，做会完成真多服务计划。国际胡伦三四七空地区第39届地区年会六号伫中正大学大礼堂举行，来自地区内69个胡伦乡以及8个胡青乡，秉持超五服务精神，推行各项公益服务工作，为社区带来改变。今年度主题是想象胡伦，除了各乡推动的各项专案，总干事柏良也率领展开关怀弱势甲社会福利行动，支持政府照顾人民政策。对吼，啊，我家来参加我三四七空地区吼，我分家南平哦，即个胡伦社的社友吼，诶，盛会吼，就是阮地区的年会吼。啊，当然胡伦社一向就是以服务咱的社区吼做优先啦吼。啊，社区有啥物需求，胡伦社诶最高的所在，啊，伊遐支持，伊遐发现，啊来最主要是帮助咱所有咱。乡亲哈，啊来完成点公益的需要，谢谢。今天特别来啊胡伦社啊三四区林地区啊，那受邀来这边分享啊嘉义的发展，那很谢谢胡伦社，那长久以来一直在支持嘉义县，那做了很多公益，那跟嘉义县的啊卫生局，那可以说帮忙非常的多。啊，所以包括在防疫期间，啊，胡伦社也帮忙嘉义县很多，所以今天特别来这边，一方面分享嘉义的发展，一方面也特别来感谢大家，真的没有他们，啊，让我们嘉义啊很多的啊资源的话，啊很多的行动医疗，包括很多的啊肺癌的相关的啊检测，那我想这都啊非常的重要，所以在这边谢谢周伯良总监，那给我们这么多的帮助。我们也预祝今天大会都可以顺利圆满成功。馆长翁章良指出，国际胡伦长期热心公益，投入社会服务，捐赠社会局航空巴士补助车、食物爱心银行补助，并且向国际胡伦基金会争取全球奖助金，以及结合公益团体办义卖，以实际行动关怀弱势。防疫期间也多处捐赠防疫医疗物资，协助县府提升防疫量能。新新闻主持人林玉香采访报道。哇，多给你一个，透过晚酒超市它的通路，在我们台荣花啊这家公司帮忙，所以整个可以跟日本的好朋友分享。台湾の嘉義県で作られたパイナップル三つ編みです。嗯，確かにちょっと硬い部分があるんですけど。ウンジャンリアン知事と生産者のチンインディエンさんなどが訪れ、パイナップルをピ。这样的凤梨有着两国的情谊，那这样的凤梨有两国之间彼此互相关心的那种温暖，我们希望就好像两国之间的感情一样，可以长长久久。希望日本的好朋友大家会喜欢蜜柑味。浩子，这真正无重要。这对我来讲，这不要紧。哎呀，就算是演戏，也要遵守交通规则哦。啊，唔挂绿灯呢？路上是车灯，嘛是爱行行人穿越设施哦。亲子爱行车，这不要紧。过车路爱记的停、看、听。过车路请走行人穿越设施。你我安全上要紧。骑车不只是个移动方式，更是一种国民运动。时速15公里的速度，再次感受台湾之美。我是交通部长王国材。2023世界自行车日，单车游程嘉年华，6月3号，让我们一起相约骑车吧！不见不散。